珠泪超群翠文武兼备，哎，翠翠闭月羞花，是是是，都是成语哦。今天议员不问政，上春节特别节目演公主，挑战背台词不出错，否则不卖太过完美。哎，至今人小孤独处，哎呦，王兄，您可要帮帮我呀！大错，大错来了！请大人饶恕啊！有关他的新闻都是他动手，没有人敢对他动手。还可以综艺天王李婉瑜胆子大，自认记忆力强，台词都是四个字、四个字、四个字，我也把他第一个字，然后串在一起，然后结合成一个想象的句子，这样子。靠自创记忆法，不管演什么角色，背台词，李婉瑜都 easy。欢迎大家来看戏，婉瑜祝大家赚大钱。我小时候演过舞台剧，就是小朋友的剧，我演风。吹啊吹啊吹啊，扶啊扶啊扶啊，不要怪我，不要怨我。原来姐姐有练过，体验对嘴 APP 一秒就上手。演综艺位跑团博感情，更能增加亲和力。李婉瑜还自称太阳之女，是下雨的雨季，他们就会要我去球场，然后就会顺利成功得到太阳的甜，所以他们就说：“哦，你真的太阳之女，走到哪太阳跟到哪，自信100分。”李婉瑜把日子过得比戏剧更精彩。记者黄明君、邵玉敏台北报道。